Hello， 各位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，欢迎收看《高高讲好不好》，我是民主。今日民主我来教大家做料理咧。今日你我来做嘅就系两个薄皮辣椒的炒猪肉。今天呢，我们要吃的比较健康一点，不另外倒油下去，因为我选的是五花肉，所以呢，我放这下去，待会用它自体油脂来爆香。爆香也是我们今天要学的第一个词，就是叫做甜香。甜香，我要放下去哦。我现在看肉啊，已经差不多把它的油煸出来之后，放酱、蒜头去提香。记得哦，不是先放蒜头，因为我要先煸出猪肉的油脂，所以我蒜头是比较慢下的。好，我先下一点点酱油哦，一点点就好了。好，接下来呢，我的薄皮辣椒哦，不用到地图去嘞。哦。光是闻到就非常醒脑了。这个辣这个形容词，客家话讲法就是叫做辣。好，我们这个剥皮辣椒炒猪肉已经准备好了，请到一个非常可爱的试吃员哦。OK 吗？有配饭很下饭，配饭很下饭，对不对？这个剥皮辣椒辣虽辣，很好吃，客家话就叫做剥皮辣椒哦，辣蒙辣冻好食。薄皮辣椒哦，薄皮辣椒哦，辣蒙辣，辣蒙辣，冻好食喽，冻好吃喽，好可爱。Hello， 各位观众朋友们，今天学做这个剥皮辣椒的料理。其实剥皮辣椒是很多人的爱，对不对？大家很常把它当成这个啷达，也就是零食来吃啊，越吃会越顺口哦。好，我们学到新的词，一起来复习一遍吧。来看到第一个词就是爆香，甜香，甜香。第二个词是形容词，来看到的就是辣，记得要是4声哦。第三个，我们来学到一整句话，这句话就是剥皮辣椒辣虽辣，很好吃哦。剥皮辣椒哦，辣蒙辣，冻好食喽。剥皮辣椒哦，辣蒙辣，冻好食喽。你会发现我在念的时候呢，刻意的把它分成不同的音节，这样子观众朋友在练习的时候也会稍微好记一些，多多练习了。明天见，拜拜。